就这边。哦。老公来吃水一个。老婆，我选。想都不要想。我爱你，亲爱的姑娘。见到你，心就慌张。你站起来，信不信我给你一拳？老婆别生气，你看我给你买了件羽绒服。哼，算你有心。那我们呢？有，快试试。这还差不多。终于摆平了，美女我来了。喂，去哪儿嘞？这两天手有点痒。不要啊，不要啊。